兄弟们，做了这么久单身人设，我该坦白了，我要结婚了。Oh my love， 咱们结婚吧，好想和。哎，不好意思，女士，我们这收下场。好，拍视频。好不用。太丑了，我也想结婚。太丑了，老弟，你结不了婚。凑清楚啊！那如果明天你就能结婚，你想找个什么样对象？让你他妈想没让你做梦。啥样都行啊！我一不看长相，二不看家庭，三不看学历，我主打感觉至上。什么感觉？得劲儿。你说啥呀？在一块儿待着得劲儿。真的好久没有谈过恋爱了。哎，你感觉我怎么？没事，没给你整坏吧？滚！抖音。